看这上面一层的泡哎，这个窝子也是，这个窝子更夸张，我的乖乖不得了哎！看这上面全是泡，全是泡啊！现在是早上的6点40，天刚亮啊。我们来检验一下我们昨天晚上的隔夜窝啊，还是12米的青鲈鱼的战山河，看看这个隔夜窝效果到底怎么样啊？哎，来了哈，来了！哇塞，哇！下去就上了。这隔夜窝我们早上来就直接钓，钓个10几分钟没口的话，我们就再补窝。一般的有鱼下去就会吃。哇，好大的劲啊！哇，这鱼漂亮嘞！你赶紧继续啊！哇，一个接口，妈蛋们我还没防备啊，以为是个小鱼哦。我的乖，妈蛋们大板啊！我的乖，直接接口拖走嘞！稳住，稳住，稳住啊！我的乖，妈蛋们过筋了！我的乖，我的乖，抓不下，一手抓不下。哦，看，就这么深，还是隔夜窝厉害啊！一个窝子3条。真丢了？没有啊，就钓了2条小的。哎，来了，哇！这个窝子一直在底下冒泡，就是不吃。原来埋了个大家伙在底下，这降温了，鱼全部躲在这个草底下。哇，太过瘾了！这玩隔夜窝真的有意思。哇，你看这鲫鱼多漂亮！这就在马路边上，我得把这个鱼藏起来。接口，哇！又来一条，这窝子感觉这会儿可能炸掉了。水浅，它上个体稍微大一点的，很容易炸窝。但是这个窝子已经连干3条了，我的乖，不敢想象啊！我的乖，这肚子里面吃好多窝料啊！看这颜色，看这皮毛怎么样？哎，来了啊！哇塞，好多泡哎，就是水太浅了啊，一搞就容易炸窝。但是钓这种浅水特别的过瘾啊！这鱼全部躲在这个高潮底下，看就这么深的水，我的乖！哦，漂亮漂亮！哎，有顶，稳嘞！哦，不敢想象啊，这么浅，它还能连杆儿！哇塞，太过瘾了！而且个体都还不小哎。哇，你看这颜色野不野生啊？哎，来顶来了！这个窝子水深一点，出鱼出的最不好。现在还是要钓浅啊，
虽然温度